大家好，我是中子通。在前阵子，我终于将人中之龙八给全破了，真的是非常好玩啊！作为同生一马这个知名电玩人物的剧情集大成，也十分令人感动。那人中之龙这个系列呢，毕竟是描述日本的里社会跟夜晚娱乐相关，因此也曾经多次跟 AV 业界合作，让女优在游戏当中以各种不同形式出现。那今天就让我来介绍一下历代出现的女优们。首先就是号称系列最高杰作，每当你在网络上问，要怎么入门这个系列，所有人都会一致推荐你的《人中之龙零》作为系列作的前传。故事背景设定在日本的泡沫经济时代，可以说是纸醉金迷的代名词啊。那当然，正妹就是这个游戏不可或缺的要素。实际上，当时游戏也举办了性感女优票选活动，将粉丝投票前30名的女优加入到游戏当中，其中前10名更是会在游戏支线系统中扮演重要角色。这个规模也是目前系列史上出现最多女优的一次。那首先就要先介绍当时票选第一，也就是当年颇有人气的企划单体女优有村千佳。这几年才开始看片的影迷可能会是比较陌生的名字，但是她当年的清纯气质收获了不少粉丝，这点可以从这个人气投票看出来。另外一点就是目前 cosplay 类型的作品已经大行其道，但前几年还没这么盛行的时候，她就以好几部外形十分抢眼、还原度又高的 cosplay 作品著称。在游戏当中，她会扮演风化岛，也就是酒店小游戏支线当中的其中一位王牌。那在游戏当中，当他加入后，你也可以找他去唱卡拉 OK。那接下来第二名就是 SOD 的不动王牌沙仓真菜，常年担任专属契约女优，甚至出版了自己的小说，还翻拍成电影。可以说是跟同生一马一样，堪称业界传说啊。那在本作当中，则是担任酒店支线中最后最强的 BOSS， 只是他加入之后也没有什么可以挑战的，所以就有点可惜啊。再来我们看到的就是上原雅一，也是传说级的人物，堪称史上最强的企划单体女优之一，作品产量、尺度、实用性都堪称一流。退役之后依然以 YouTuber 的身份活跃在舞台上，唯一的弱点大概是唱歌。那在本作当中，则是酒店支线中第一位王牌，也是第一个加入我方的。因为这个攻略其他店家王牌的路线是自选的，所以相对来说，必定加入的雅一在剧情中戏份就比较多一点。但是我个人觉得，前十名当中脸模最不像的，应该就是他。Hello everyone, I'm Finger Master。今日要来跟大家介绍一个上赞的城市 ，Surfshark VPN。Surfshark VPN 会使同时支援超过上百个国家，佮支援超过3200外的伺服器，也佮会使把我网络主机拢藏起来。我第一讲了有好无？这优惠予大家。啊，即马加入 Surfshark VPN。只要$2.21，阁会使一个账号，阁享受着无限充值数量，而且伫订购的时阵输入咱的优惠码 FingerMaster56，阁会使享受着限定的优惠，加阁有4个月免费的使用期，30天的退款保证。大家有用过无？一定爱用啦，真正收赞啦！好，那接下来第四名就是在台湾有挑逗女王称号的大龟响。作为活跃已久的企划单体女优，优下的作品也是不计其数啊，跟波多野结衣的搭配更是令人激赏。在游戏当中担任其中一位酒店王牌，但是必须得说啊，在玩的时候比较痛苦，因为他的体力值真的太低了，在调度上就比较考验玩家的手腕。紧接着看到第五名是出美沙希，有脸蛋有身材，也曾经在多档深夜综艺节目当中出现过，演出也十分大胆，甚至曾经有三门齐开的记录，完全不输前面提到的上原雅一啊。出色的表现让他拿下放送大赏2016年包含女优奖在内的4项大奖，在本作当中也是扮演其中一位酒店王牌。那特色就是体力值超高，完全符合那个尺度奶超够烂的形象。那接下来第六名来看的是佐藤遥希，在台湾有暗黑王彩华的称号，同样是非常大咖的企划单体女优，也曾经拿下放送大赏的女优奖。那虽然在14年就已经隐退，那相信还是不少人对他印象深刻、啊。
在游戏当中扮演的则是电话交友支线里可以约会的其中一位对象。接下来这位则是第七名有田彩野香，也是目前依然还在业界的现役强者。从09年出道到现在，曾经拿下多家片商的专属合约，目前则是以企划单体女优的身份持续奋斗，演技跟表演功力都十分优秀，也因此在不少节目都能看到她的身影。在本作当中一样是担任电话交友的可约会对象。紧接着第八名则是凑立久，我个人觉得可以说是短发女优的代名词啊，演出非常投入，也曾经拿下过 DM 大奖的最佳女优奖。不管是早期作品或是生涯后期加入 S1， 内容都十分经典。本作当中也是担任电话交友的约会对象。接下来第九名则是我们的白石妈妈白石茉莉奈。2013年出道的她，在游戏推出的2014年，刚拿下放送大赏跟 DM 大奖的新人女优奖，毫无疑问是 SOD 的一大王牌。所以入选前十也是毫无悬念，到现在他依然在业界奋斗，现在转型到马丹娜拍摄熟女作品也是充满韵味啊。那在游戏当中，他则是担任同生一马支线当中的地产投资游戏的女秘书，在游戏过程当中与同生产生相当多的互动。那接着就是第十名招仓晴美，采样相丰富的美少女类型女优，加入业界的时候因为长相神似 AKB 偶像成员，也是拍了不少那种致敬类的作品。那除了 AB 拍摄之外，也在不少日本比较低成本的电影当中演出。在本作当中则是扮演酒店支线的反派秘书，但说真的应该是因为建模的关系，我玩到支线快结束才发现她也是女优啊。那除了戏份较为吃重的前十名，其实游戏当中的小支线任务，只要是有女生出现，几乎都是由11到30名的女优出演。那其中也不乏目前还在业界的女优啊，例如南梨央奈、真木今日子，还有通野未凡。南小姐跟真木小姐在今年的活动都还有来到台湾。那通野小姐目前也都持续有在发表作品，大家不妨在游戏当中尝试把这30位女优都找出来。好啊，那接下来就是到这个系列的原点人中之龙一代，但是其实2005年推出的一代是没有女优加入的，是到了2016年推出了重制版本人中之龙集，才在游戏中加入了两位女优担任酒店小姐，让你在游戏当中体验当一个虚拟火山孝子。那其中一位女优就是我们的波多野结衣啊，归功于跟志玲姐姐的明星脸跟波卡等事件，在台湾的知名度绝对是顶尖等级。当然不要被这些花边新闻影响就觉得她作品该不会不怎么样吧，事实上全盛时期的波姐脸蛋身材都堪称人间极品，产量更是丰富，那这也是归功于她的工作狂跟超敬业特质。那除了集之外，我们还可以在后续作品中持续看到她的身影。那另外一位就是流川丽娜，在 S1 相当具有代表性的一位女优，可爱的外表让她在竞争力超强的 S1 发片阵容中足足站稳快5年的专属，也是女优团体惠比寿麝香葡萄当中的活跃成员，因此可以受邀演出也是不令人意外。但是我必须要说啊，她的游戏内建模绝对是你谁的程度，这点就比较可惜。那接下来就是人中之龙二代，我个人认为这一代加上重制版应该是出场女优阵容最强的一代。在2006年推出的二代酒店小姐阵容就非常强大，首先第一位就是马美由真小姐，绝对的传奇之一啊，不管是在现役时的精彩演出以及退役之后勇敢对抗病魔，都让人难以忘怀。那虽然当时的技术比较粗糙，还是可以看出这是以马美小姐为本人的建模。那下一位就是松岛枫，这个名字也绝对是一代影迷的共同回忆，那个冷艳气质，相信即使到今天很多人在说他心目中的最佳女优，都还是会讲出松岛枫这个答案。然后还有一位就是夏目娜娜，也是非常经典的一位，她可以说是史上最成功的异能人女优之一，在当时直接让 SOD 的声势一飞冲天了，甚至在退役之后都持续在演艺圈活动。再加上她的外形真的出色，身材即使以现在的眼光来讲也是非常暴力的，强力推荐的一位。那在2017年呢，推出了人中之龙集二，那这代可能因为版权问题加上年代久远，就不太可能再让原主二代的三位女优再度出场，这次则是将零的酒店支线加入到这个重制版当中。而且这次找来的阵容啊，丝毫不输二代，甚至可以说是史上最精锐。那首先第一位就是明日花绮罗，应该是不容否认的业界女帝啊，还在业界现役的时候，敏感的商业头脑就让她创立了个人品牌，到现在依然以
时尚偶像的身份活跃在目前，作品也是非常实用。到乡下住一晚，跟去 DVD 店突袭影迷，到现在还是我的经典必看。在游戏中也跟现实一样，堪称最强的女王，担任酒店支线的最后 BOSS。个人觉得她的建模应该是这代当中最贴近本人的一位。那第二位就是山上优雅，又一个大神等级的异能人女优的成功代名词，可以说是丝毫不输明日花的强者，也都一样有经营个人品牌，虽然已经退役，但是曝光率还是很高啊。那我个人觉得建模的部分小有落差，主要的问题在于他在游戏中的剧情存在感真的比较薄弱，而且那个表现方式我必须说不是非常讨喜。下一位则是艾卡，黑辣妹女优，在几年前也算是盛极一时，但近几年已经变成像是枪击鱼一样的稀有动物。不过艾卡作为黑辣妹女优的代表人物，到现在依然有不少作品，在本作当中也是担任着讲话大声、豪放磊落的派对女王，这算是一种刻板印象吗？而她的建模算是公认批评比较多的一位。那其实我是觉得，看静态图可能比较不像，但动起来其实还算是蛮像的。在这位就是高桥圣子，当初的超大咖写真女星，降临业界真的是超级震撼弹等级啊！那个黄金等级的肉体让她成为 Moody's 头号王牌，可以说跟山上优雅是业界双臂的存在。那她退役之后，则是转向经营个人订阅制的粉丝俱乐部。而作品本身，我现在只记得她在游戏中说她很喜欢画漫画，建模的部分应该算是不过不失。最后一位则是桃乃木香奈，以可爱又会吃的甜美形象，真的是圈粉无数啊！Idea Pocket 目前的绝对的王牌，相信很多人是希望能在活动中再次看到他的身影。那在游戏中，因为他是第一个加入我方的伙伴，所以戏份非常多，也是活用了他大胃王的形象，算是在剧情上最抢眼的一位。接下来则是三代的部分，这也是当时正传第一次登上 PS3 主机的作品，并且把舞台移到冲绳。不过当时并没有女优加入，而是在2018年的时候推出了 HD 移植版本，其中两位酒店小姐因为版权问题换成了波多野结衣跟桃乃木香奈。那个人觉得感觉上有一种把极跟极恶的素材拿来再利用的感觉啊。好，那到了第四代的时候，在酒店小姐的部分是有两位女优的，第一位就是 Rio， 也是传奇色彩相当高的一位女优，有着超精致的混血外表。原本叫柚木蒂娜，她在 S1 跟 Idea Pocket 推出的作品可以说是步步强大，跟西之爱野的那一部共演，现在依然是让人津津乐道的经典。那在游戏当中，除了在酒店跟她互动之外，也可以做一些打桌球之类的小游戏。另外一位呢，就是爱媛艾丽娜，在文香社出道，她是这个名单当中比较特别的一位，因为她是先在游戏当中出道，然后才 AB 出道。当时出道的宣传词也是在那个超人气游戏当中的偶像冲击出道，算是一种逆向输出啊。那五代基本上没有任何女优出演，但是呢，在这代的酒店小姐甄选活动的时候，曾经有一位参赛者，他叫做童声音。没错，之所以有这个艺名，就是因为他说他偶像是童声一马，那他也是我个人蛮喜欢的一位黑辣妹女优。很可惜他到最后没有成功入选，但还是可以去看看他的作品了。那接下来我们看到人中之龙六代，一个在剧情上比较一言难尽的作品，但是也是在这一代采用了新的引擎啊，让后续不管是极恶啊、木村之龙系列的完成度都更高。这代的部分则是将女优出场改成是真人影像的聊天式支线游戏，算是某种程度上回避了常常遭到诟病的建模问题。这次则是加入了两位女优，第一位冲田杏里，也是目前仍然活跃在舞台上的退役女优。当初加入业界的时候，号称肉体投保价值1亿日币，身材确实非常不科学啊！而且退役之后，那对大白兔还越养越大，非常夸张。目前则是跟其他几位女优组成歌舞团体 Black Diamond， 日前也曾经发售过写真 DVD。那这个聊天室呢，就是在聊天过程中，随着关系亲密度的增加，衣服会越来越减少，非常符合现实生活的视讯聊天设定。最后也会有一段精彩影片，个人觉得还是可以解一下。那另外一位呢，就是山上优雅。虽然在前面极恶的部分就有讲过，但实际上六代才是他第一次在人中之龙系列登场。那大家就可以比较一下，
它的真人影像跟游戏内建模的差别。接下来只是略早于《人中之龙八》推出了《人中之龙七代外传》，对，七代本传的部分没有女优登场，而七代外传的酒店小姐当初也曾经举办甄选活动，其中最后的优胜者更是可以得到在八代出演的机会。那大家应该都知道，最后这个殊荣是给到了知名 VTuber Kason 这边，但当初的参赛者里面有一位落选，让我非常伤心啊，那就是闻香色王牌凉生林梦，虽然一路过关斩将，最后还是倒了，非常可惜。但在七代入选酒店小姐名单当中，还是有一位女优，那就是我们的佐三奈，可以说是经典巨乳的代名词。当初还是以平成出身的女优作为卖点，到现在已经令和，也依然在业界持续输出作品。那不管是演技跟韵味都越来越出色，非常之推荐。那这一代的酒店环节也是跟六代聊天室一样，走真人影片的方式。那身为游戏中跑店大师的，必须得说佐三小姐在游戏当中的那个魅惑度，绝对是出场人物当中的顶尖，超晕。那《人中之龙七代外传》呢，它的评价也是非常高啊，也是我个人觉得最近玩到真的是，在《人中之龙》系列里面算是非常好玩的一款，请大家也一定要玩一下。那最后呢，就是《人中之龙维新集》这款作品，也是将台设定在幕府末年的外传，那虽然说是冠上集的重置版，甚至说换了新引擎，但在操作上完全没有什么进步。以前大便的地方还是一样大便，明明像极二就在很多场景都做到无缝进出的状态，就这代还是跟当初在 PS3 PS4 上差不多，我其实蛮失望的。但在本作当中，卡拉 OK 的部分就在影片当中出现了打扮成花魁的三位女优，分别是在前作就出现过的老朋友波多野结衣跟桃乃木香奈，那新加入的就是 SOD 麾下的小仓油菜。作为有着多次海外活动经验的他，相信各位观众是毫不陌生的，脸蛋甜美的作品实用性也十分出色，可 S 可 M 收放自如的表演技巧绝对是大力推荐的。好，那以上就是在历代人中之龙当中出现过的女优，期待在未来的新作品当中 Sega 也可以继续跟业界密切合作，到时候我肯定猛烈支持啊。我是松松，我们下次见。